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教的是 CapCut 的音乐汇入的功能。OK， 那我们先打开 CapCut。那这个档案我们已经有编辑好了。那我们现在要来汇入音乐。那最近我们有录到一组这个街头艺人的音乐，那我们觉得很好听，那所以我们要来汇入它的音频部分音乐。OK， 选已截取我们要的音频，然后点选仅汇入影片的声音，因为我们不要影像，我们只要声音。OK， 那它就会有音乐。庆典当中呢，会演唱的一首歌。好，那因为前面这一段呢是这个创作歌手他们在介绍他们的音乐，所以我们不要前面，那你就把前面给删掉。好，就把音乐插进来之后呢，就可以开始来测试。这样它就会有只有音乐的音段，然后就可以搭配我们所编辑好的音乐，就可以搭配我们编辑好的影片。好。那因为我们这一个影片呢，它有2个段落，所以我们选择了另外一个音乐来插入第2段。一样，我们再复习一遍如何插入第2段。好 ，OK， 一样是选择在音乐的地方，它下面有音效、有特效、有截取、有配音。那当然，音效它就是使用它里面原设定的音乐。那特效的部分呢，就是一些比较单音的，譬如说，这个就是鼓掌，好，它就是单音的。那我们现在要教学的就是使用已截取的功能。OK， 那这个影截取就是你如果出去啊，看到一些歌手或者是一些音乐的表演，那你觉得他那个音乐很好听哈，也很适合那个的场合，那你就可以把它录下来，就可以搭配你的影片，那就非常有 feel。OK， 那我们就选仅汇入影片的声音。OK， 那它就会进来了。好，那我们这一段呢，我们就是有另外一个人在录。那如果你原本的影片就有一些录制的声音，跟这个影片也很 match， 那你就不一定要把它的原始的声音给弄掉。那如果你觉得这一段你就是要留空，不要有背景的声音，那你就点选它。之后呢，看到音量，好，就把原始的影片做成没有声音也是可以的。那你如果是要保持它的声音，就让它维持原来，好，或者是它要更大声一点也可以。那当然，你这个音乐你要去调整它的大小，一样是可以的。好，音乐可以小声一点。也可以大声一点，这个就是音量可以自己去调整的。这样子就会很有 feel。OK， 那我们在这个影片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，除了一些风景以外呢，我们中间有插入一段，那就是这个歌手他们在表演的地方。音乐非常的好听。但是你这个时间速度，你就要拉跟它一模一样，这样子才美趣。那另外一段呢，一样用同样的方法截取到你要的部分。那这一段我们就是截取它音乐的最后。
那你就可以加入一些照片来做回顾。大家赶快去试试看吧。